配方管理功能的设置，系统主页点击配方管理，可以进行配方编号的设置，消化管排废功能的选择，加减模式的选择，蒸汽流量的设定，吸收液数值设定，碱液数值设定，稀释液数值设定，蒸馏等待时间数值设定。设置完成之后，点击保存按钮即可保存对应的配方。载入，点击载入按钮即可将当前设置的配方载入到分析测试过程当中。设置完成，点退出，回到系统主页。数据查询功能，系统主页点击数据查询，选择对应的查询日期，点击确定即可查询要查询日期内当天所有的数据。查询完成，点击返回，回到系统主页。管路清洗功能，系统主页点击管路清洗，机器开始用蒸馏水来冲洗整个机器内部的碱液管路，防止碱液长时间在管路内造成结晶堵塞。